290。291是一个学测考是一个学测考，像你们看的是在下列直线中，选珠和 Z 轴互为 Y 斜线的选项 ，Z 轴互为 Y 斜线的选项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一题有两种解法，既然你要 Y 斜的话，第一件事情是不是就不平行，也不相交，可以吗？然后另外一件事情，这个式子，这个题目还有个特色，就是每一个点，每一个平面都很好画，对吗？每一个平面都很好画，所以要么去看不平行、不相交，要么就去画图。那我老实说，这一题我会推荐去画图，要去看自己走。来，像第一个选项，我们来简单画图。Z 轴我用紫色的线把它标出来，可以吗 ？X 等于零跟 Z 等于零，什么叫 X 等于零 ？X 等于零是不是就是那种 YZ 平面，可以吗 ？YZ 平面。那 Z 等于零这种 XY 面。那请问你会跟 Z 轴歪斜吗？这两个平面的交线是正好是什么轴？是 Y 轴。那 Y 轴跟 Z 轴会是歪斜的吗？不是。这样 OK 吗？好。好。那第二个 ，Y 等于零代表的是 XZ 平面。XZ 平面，再来 X 加 Z 等于一是哪一条 ？X 加 Z 等于一，包括什么？100跟001。换个颜色。这个平面是X加Z等于一，这个平面可以吗？那你是不是发现跟 Z 轴上面是会有交点，交点001，Z 轴是我们的牵直这条轴，对吧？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所求是交于001，这个也是错。好，换，我还是换红色画。朋友，我们要换的看的是把这个交线啊，去跟这个 Z 轴比较。所以你看，这时候跟 Z 轴是会相交于零一，所以二也是错。这样 OK 吗？那第三个呢？第三个是一个两面式，一样 ，z 等于零跟 x 加 y 等于一。第三个图怎么画？所谓的 z 等于零是 xy 平面。你要去跟观察跟 Z 轴是有相交，的 x 加 y 等于一，通过110010。好，
那你观察一下他们的交线。我画出体的这一条红色，是不是就是他们的交线？那他们的交线是不是的确的没有碰到，而且没有平行？所以三是对的，三就是我们其中之一个歪斜线的选项，可以吗？不平行也不相交。另外一点啊，还有一个就是 Z 轴叫做00T 嘛，这讲给另一个工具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去看相不相交，是看00T 带进去会不会合，对不对？那第四个会不会是同学？第四个是不是 x 等于 1，y 等于1，都通过1、哦、那你会发现 xy 都是1、哦、然后 z 是随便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所以第四个图是什么意思？第四个图是平行 z 轴。那 Z 轴是00T、OK 哦、好。那第五个呢 ？Y 等于一 ，Z 等于一，是啊 ，Y 是 Z， 但 X 有没有管它 ？X 不管、哦，所以第五个，你画一下图。X 不管，这叫 T 一一。可以哈，它是平行我们的 X 轴的一条线啊 ，Y 等于 1，Z 等于1。那同学，这时候是不是正好跟 Z 轴也不会碰到？可以吗？所以5也是 Y 斜的。是平行的，对哦，大概就画出我们要的答案，对哦，所以答案是35，这是一个学测。这是一个方法，那有没有别的方法？有，可是比较复杂，我就取一个来做给你们看，好不好？好、哦，来，我要讲的是，我再就我们的 Z 轴，好、哦、同学，这个我在这边补充一下啊、哦。另外的方法是用带出去嘴，这是 Z 轴，我们叫它00T 嘛。我们去跟5来看，5叫做 Y 等于 1，Z 等于1，可以吗？哦，还有跟4一起去比较啊。来，对于第五个选项，来，求你。第五个选项，它的方向向量怎么做？是把两个法向量来什么积？外积嘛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一个是010010，一个是001001，去头去尾交叉相乘再相减，你发现它的方向向量叫100，可以吗？第五条线的方向向量是100，可以吧？
OK 哈，这是代数的解法。好，那这个100是不是不会跟001平行？所以这一条线啊，跟 z 轴不平行。好，那不平行你要怎么确定有没有相交？这时候再来把 00t 带入我们的线。 你会发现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合？对不对？哦，因为0带进去，0等于1是不合，所以你会发现代入不合，代表什么意思？00t 有没有在这条直线上？没有。哦，那这个时候怎么样？这时候是不是又不平行？所以这两个就怎么样？就无解啊、哦，也就是说它是 Y 斜。我再重写一次。用代入的不太好，我再重写一次。 y 等于1跟 z 等于1，它的参数是我这样写，它的参数是，就叫做 S11 嘛，可以吗？哦，那同学，我直接用这参数式给你们看，来 ，S11 跟 00t 去解联立。 这样写比较正统哦。把两条线啊，这个 z 轴的 00t 跟这个参数是 S1， 我们去解联立。 你会发现有没有答案？绝对没有答案，因为1不等于0，好，所以这时候必然不合，应该是把它三个轴都拿来做用参数式解联立，解完联立不合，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代表这个两条线没有交点。那既然两条线没交点，那这个时候怎么样？这时候就歪斜。 实际上哦，你们要讨论这个歪斜，用这代数解方程组是很复杂的哦。第一个，你们要先假设出两个参数式，然后呢，去比较线有没有平行，然后去讨论这参数式解完联立有没有解，哦，结果最后发现两个参数式联立以后也没有解，两个线不会交点，也不会平行，就叫做歪斜。所以为什么这题是用画？ 好，同学，用画的就是因为这一题，如果真的要解起来，非常的复杂。那实际上课纲会不会解？会不会考这个？同学，你们去观察这个课纲里面的编排哦。其实课纲哦，他们都没有在讨论两条线之间的关系，听得懂吗？你们去看课纲，那里是打双圈的，也就是说这一题哦，它的本质就是不是要你这样子去算，它就是要你。 去把这个图片画出来，可以吗？哦，所以为什么我这个题目在解的过程是用画图，这是沿着课纲的解法去算的，懂我意思吗？哦，就这样哦。好，那你们再稍微的研究一下这个东西。那最后我们来看第3题。 像这种问题都很讨厌啊。他说，空间有3条直线，那 t 为时速哦，那选出正确的选项。大家讨论的是方向向量啊，然后线有没有包含之间的关系，可以吗？哎、欸。
我们来看一下，先看一下这个叙述，三跟四跟五再考。他怎么说？他说有一个平面哦，同时包含 L1 跟 L2， 同时包含 L1 跟 L3， 或者同时包含 L2 跟 L3。我们前面有画一个东西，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？两条线之间的关系有相交、重合、平行跟歪斜，对不对？这四个，那只有一种会没办法共平面的，那种是歪斜，可以吗？哦，也就是说，这个题目实际上在考的内容，它就是在问你，在观察的最后两条直线里面有没有歪斜或不歪斜的选项，这个可以理解啊。好，那我们慢慢算就好。这种问题通常都已经会是这个多选题的最后一两题，所以你们一定要花耐心去算啊。来，那例三十，第一个题目要算 L1 跟 L2 的方向向量，就先去算 L1 的方向向量是221， L2 的方向向量要把哪两个方向量来外积？1负2 1负4 1负4，去头去尾，8减2则6，2减2负4加6，1加2加3，1 3，这也是21。所以第二条线的方向向量也可以取21。好，所以一是错的，这个垂直应该是平行。同学，那知道平行了以后，我们还可以选一个答案啊，这叫三，三就是对。为什么？因为两条线如果平行，这时候代表它们是不是可以共平面？没有，所以一三先选。在 L1 跟 L3 看一下 ，L3 的方向向量是几？负一负一四哦，要去看那个 T 嘛，对不对 ？L3 是负一个 T。负一个 t 跟四个 t 啊，所以 L3 它是负一、负一跟四。那 L3 去到了 L1， 这个叫做零，所以是垂直没错，方向向量垂直。那四跟五要怎么判断？四跟五就要去解联立了，听得懂吗？题目跟我们讲方向向量，第三个跟第一个垂直，跟第二个平行，那是不是就有可能是怎么样相交或是歪斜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、哦，这个题目本来就难哦，那你们在解的时候本来就这个一定会花时间的觉悟啊、哦。那这个因为字太大，没地方写。所以先把第三个跟第一个算算看，来，相交或歪斜是不是就要去联立找解？
那就带你去算。那我来开始算了。第四个先来看。第四个怎么做？把楼三带入 L1， 把参数是带入第一条线一解，如果解得出 T， 是不是代表有这个 T 值存在？是不是就代表是有交点？可以吗？那如果 T 解出来是矛盾的，那是不是就无解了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时候呢，会得到二分之负 T 减一等于二分之负二减 T 加一等于一分之四加四 T， 有两个等式，那你就分别解看就好。来，第一个，我解到下面了。第一个去解的话，就变成把二约掉，负 t 减一等于负一减 t， 正好约掉，零等于零，代表第一个是无限多解，那第二个。第二个是后段来解解看，这时候我们会发现这个二分之负 t 减一等一分之四加四 t， 代表的是负 t 减一等于八加八 t， 解得出解来，对不对？九 t 等于负九 ，t 等于负一。T 等于负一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这个式子我们 T 用负一代，所有的等号都会成立，可以吗？来，同学用负一代，来二分之零，等于二分之零，等于一分之零，是不是代表这个 T 用负一代的时候，这个等号绝对会发生？用其他代不一定，所以这时候你会发现 L3 跟 L1 有没有交点？有交点。可以吗？因为解得出 T 来，对不对？同学，我这空间用不好，你们自己稍微的注意一下啊。所以这时候你会发现，当 T 等于负一带入 L1 的交点，就只有 T 用负一带的时候会有相交。可以吗？所以这里是交一点。那如果交一点，有没有共平面？有哦，所以第四个是对。那第五个你再解就好，这个每一个选项都要解。我把字改写小一点好不好？这样你们比较好抄。它这里会有两个等式要解，所以由一二可以得到一等于负一，
五。只要有焦点，这时候就一定可以共面，哦，可以共平面。好，所以四是对，哦。那再五就再一样连立慢慢解就好。L2 跟 L3 用参数式解的。回去希望你们看一下这个问题，因为这个问题说到底难不难，这个很微妙，最主要是这个问题它的做法很单纯，可是计算很复杂，你们会以为它很难，但实际上我顶多就用参数式带进去看有没有焦点，然后还有确定两条线的方向向量到底是垂直还是平行还是什么鬼，懂我意思吗？就真的就这样，可是因为它计算很长，所以你们会有一个错觉，这题好像看起来蛮难的，那实际上你们自己再解一次应该就还好，所以四是对的，答案这个二三跟四对，五看看对不对，五怎么做 L2 跟 L3 一样把参数式带进 L2 看解不解得出 T 来，是不是就对，如果解得出 T 是唯一的，那这叫什么下一解可以吗？如果解出 T 是无解， T 是不合就是无解，所以来我们再来看第五个，什么你有写过这题是你解吗？五是对的，是不是五是对的，五是对还是错的？五是错的，所以把 L3 带入 L1去 check 我们的 T 有没有解，来，参数式就代表点，那点如果带进去和就叫有解，如果带进去没有，这样就无解，可以吗？那所以我们再带一次，来，这 L3 跟 L2， 做一下，这个 L2 是多少？哦，联立一下啊，这个，这是 L2。L2 叫做 x 减 2y 加 2z 等于负 4，x 加 y 减 4z 等于5。那带进去，来，这个带进去，第一个是 L3 这个负 t 减掉两倍的负2减 t。再加两倍的四加四 t 等于负四，同时的负 t 再加上负二减 t， 减掉四倍的四加四 t 要等于五。那同学你会发现这时候解出来两个 t 怎么样？不一样哦，这两个 t 不相同。代表这两个 t 不相同，可是既然这同一个式 t 会不会一样？要一样啊，这所以这时候 t 不同是不合的。那既然不合，代表什么意思？这时候就怎么样？没焦点。这两条线，我们已经知道 L3 跟 L2 怎么样不平行嘛，那又没有焦点，这就叫 Y 型，可以吗？这是 Y 型，最后这就 Y 型。好，所以5是错。这题你们回去，自己再整理完看一看，
最主要是两条线的发生向量以前，三条线的发生向量以前算，这发生向量一个是221，一个是221，一个是-1-14，再一个个检查就好。这是学测题哦，所以这个还是你们要自己再稍微再看过哦。基本上来说，它本质并不是难哦，就是把它解一解而已。好，这个讲完了哦，那你们自己的作业就稍微的练习一下。这边请你们慢慢的把后面的多选题哦，尽量都算一算，这个强烈建议哦。你会说老师这一题好长哦，没错，我就讲这就是长。可是它的做法的本质是单纯，所以希望你们自己哦可以再重新的做过哦。作业还是有放这一题，因为这一题是学测题哦，那你们自己再看过。来，最后一次方程组啊，你们自己用眼睛看一看哦，加减消去法。那这个东西啊，说真的，一次方程组在这里不难，好，那你们自己做做看哦，自己做做看啊。这个第33题很重要，你们自己看一次。这一题是这个一次方程组里面，我觉得算是漂亮的。他说 A 1到 A 9为实数，而且方程组这个有解，好，那有解的话是代表这两条是要怎么样，完全一样才行，可以吗？好，第二件事情是，如果等差的话，你会发现。这个 A 1加 A 7等于两倍的 A 4 A 2加 A 8等于两倍的 A 5 A 3加 A 9等于两倍的 A 6可以吗？哦，所以这个就可以利用等差去把它解出来。那这一题你们就自己去做了。有解是不是代表最后解出来，如果两个是一样，那一定要重合才行，那你自己再稍微看一下就好。后面的作业你们稍微练习一下，一次方程组，说真的啊，三元的话啊，它顶多考加减小去法，因为你们知道课纲那个克拉玛跟平面的关系是不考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把三元的加减小去法自己找的题目再练习练习就好，好。那我们敢上完了没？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，好不好？这同学，这个回去的话啊，请你们务必要把这个最后一页29跟30这两题哦，回去再好好整理过。这个题目本来就很大哦，那通常哦，就我的经验。在你们考学测的时候，有三个地方的多选题最容易有错，一个是多项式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这个叫什么？空间中的平面与直线，再来什么？再来是统计，这三个最容易有一些小小的错误哦。那这个东西本来就需要花时间弄哦，所以你们回去记得慢慢把它看清楚。好，我们今天就上这边。方向将来就是线的方向，就是说指的那个向量。那如果两个方向向量平行，那是不是就会公平一点？如果两个方向向量不平行，是不是就有可能有交点或者是歪斜？这样先去判断方向向量。同学，这个刚有人在问这个问题哦，我还是帮你们注记一下。那你们看一下这个第几页？这叫做第19页哦。你要注意，这个在这个两条线间如果相交的话 ，L 1不平行 L 2重合 L1 会平行 L2，
平行 L1 会平行 L2， 那 Y 斜的话，两条线的方向相连也是不平行的，哦，跟你们提醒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我这边都有写了，自己看就知道。好，那这个就这样哦，那你们今天就上到这边，辛苦你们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我现在身上只剩20块，我失业的时候余额只剩19块。